这名男子叫张强，是一家服装厂的厂长。张强靠自己的本事，在城里娶妻生子，成家立业，是村里人羡慕的成功人士。得知张强要来，一家人可都高兴坏了。从早上开始忙，就为做一桌丰盛的午饭，来招待这个出息的弟弟。张强一进门就开始吹嘘，母亲骄傲的不行。看到儿子事业有成，母亲更是高兴的合不拢嘴。餐桌上，张强为了要面子，就说自己换了大房子，母亲还一次也没去呢。这次来就是接母亲去住几天的，如果母亲住的习惯，住多久都行。大哥一听这是好事啊，连忙对弟弟说，妈去了以后肯定不会给你添麻烦，还能帮你打扫卫生什么的。一家人看张强的态度这么好，本想夸赞几句，可不料下一秒张强就开始说出了妻子的要求。母亲有些纳闷，问儿媳都提了什么3个条件。老大示意弟弟不要说了，等母亲去了再说。母亲不同意，说她今天就想知道自己的儿媳给婆婆都提了什么条件。这第一条呢，家里来了客人，您不要插话。笑话？笑谁？笑我？这第二条呢，家里所有的事情，您最好不要插手啊，尤其是厨房，您最好不要进去。什么？嫌我脏？这第三呢，妈所有的衣服，里里外外一件都不要带，我们呢全给您准备新的。这时家里的几个孩子听不下去了，孙女说，奶奶哪也别去，咱不稀罕住她的破房子。嫌我脏？嫌我丢脸？你们两个家中这一把儿子，哪个不是吃我做的饭菜长大的啊？以前你们怎么不嫌我脏啊？我做的饭菜你们都抢着吃啊！母亲说，就算你家有金山银山，开着飞机来接我，那我也不去了。我和你老婆住在一个屋檐下，真是丢尽了脸面。说到这里，大哥家的儿子也听不下去了，把酒杯狠狠地摔在了地上，愤然离席。就这样，好好的团圆饭却被张强的几个条件让大家都不高兴。然而更伤心的还是母亲，本以为能到城里享几天清福，可她怎么也没想到，小儿子竟当面一套背后一套，嘴上光说的好听，可内心却压根不想让母亲去住。看到母亲委屈的哭了起来，张强又开始装起了好人。看到弟弟这样孝顺，就连大哥都看不下去了。大哥把张强叫到屋里，一进屋，大哥就问，有这么帮忙的吗？张强说，自己好不容易才说服老婆，为了能让母亲去住，他提的几个条件不能不答应吧。再说了，这也不是什么苛刻要求，可妈怎么会这样呢？此时的张强却装起了孝顺，把责任都推到母亲身上，于是俩人就吵了起来。3人整整吵了1个下午，看老大都出去了，张强索性也不管了。张强走了出来，看到侄子和侄女做了一桌子的饭菜，便安慰哥哥说，家家都有难念的经，让大哥想开点。可谁料侄女却不干了，她跑到张强面前，对张强说，叔叔不想让奶奶去你家，就直说好了，何必摆出一副接奶奶去的架势，又故意说一些话来伤害奶奶？你这样做真是太阴险了，就连我都瞧不起你们。张强彻底怒了，拿出一副长辈的架势，还要动手打人。不料这时一家人都不干了，张强看他们人多势众，索性吃个哑巴亏，瞪瞪眼珠子，连饭都不吃，就回到屋里收拾东西。临走时还对哥哥说，既然妈不想去，那我也不强求了，咱们做儿子的还是顺着母亲的意思吧。就这样，张强既当了好人，又达到不让母亲去的目的。晚上，老人坐在床前无助的落泪，没想到2个儿子，一个是要娶媳妇撵自己出去，一个是娶了媳妇却想法设法不让自己去住。欲哭无泪的老人感觉自己就是他们的累赘，于是老人便拿出农药。老人没有犹豫，一股脑的喝了下去。老大回来后才发现母亲喝了农药，老大一时着急，在农村又没车可用，索性用门板让邻居帮忙把老太太送去了医院。来到医院，母亲被送去抢救，老大不停的自责，说自己真不应该娶媳妇，这20多年没娶媳妇不也过得挺好吗？老大一把鼻涕一把泪，哭了许久，终于想起来这可不是他一个人的母亲，于是他便让儿子给自己的弟弟张强打电话。电话声吵起熟睡的张强，张强得知母亲住院后，挂掉电话就下床换衣服，准备赶往医院。妻子迷迷糊糊地问张强，什么事这么着急？张强说，侄子打来电话，说我妈病了，正在医院呢。妻子让张强明天早上再去吧，说侄子就是告诉你一声罢了。张强一听，妻子说的也有道理，母亲既然在医院，就算自己去了也没用，于是他就把穿好的衣服又脱了下来，回到床上开始睡觉。第2天早上，张强和妻子悠闲地吃完早餐后，才不情愿地去了医院。来到医院，看母亲已经昏迷不醒，张强则开始假兮兮的关心并询问情况。侄女说，
我哥昨晚就给你打电话，可你怎么才来啊？张强说，昨晚你哥光说你奶奶病了，可没说这么严重啊。张强对哥哥说，咱妈的身体一直很好，怎么一下就成这样了呀？得知母亲是喝药自杀的，张强瞬间没了脸面。张强质问哥哥，说自己昨晚走的时候，妈还好好的，怎么就喝药自杀了？你是不是因为一个女人，就把妈逼到了这一步吧？老大看弟弟是想把责任推给自己，便对弟弟说，昨天你但凡不提那几个要求，咱妈也不至于这样啊。张强说，妈愿意跟你住，不愿意去我那里，那我能有什么办法呀？还说自己每月给妈10块钱，也不算太少吧。张强看着昏迷不醒的母亲，简直都要气炸了。本以为母亲老死了，自己还能捞点份子钱，可没想到母亲竟是自杀，这要是传出去，那自己这个厂长的脸可往哪放啊？张强对哥哥发牢骚，说母亲真是太不懂事了，这下不但没死成，还得每天用人照顾，摊上这样的妈，真是太倒霉了。老大一听不乐意了，说母亲都成这样了，你怎么还对她这么抱怨？是不是看妈没死成，心里不高兴啊？张强说，昨天我就回家吃个饭，至于让妈喝药吗？咱妈喝药可是你在家守着的，是你把咱妈逼到这一步的。老大一听，弟弟这是想把责任都推给自己，自知理亏的大哥一气之下便走了出去。这时主治医生过来为老人检查，经过一番检查，医生决定要给老人用些进口药，这样会减轻老人的痛苦，更有助于治疗。张强一听，这还不得大把的花钱吗？于是他赶紧叫住了医生，对医生说，我妈用普通药就行，您看我妈没有保险，而我们做子女的工资也有限，实在负担不起啊。医生看了看张强，说，张先生看上去也不是个穷人啊，怎么就不舍得给老人花钱呢？医生希望用些好药，以免老人受罪。虽然被医生嘲讽了一顿，但医生最终还得遵守家属的意愿。老大得知弟弟不给母亲用药，瞬间大发雷霆，说，张强就因为药贵，所以你就不给妈用药啊？不料张强也不是好惹的，说这一切都是为了哥哥着想。老大说，我现在就一个想法，那就是让妈活过来。你看咱妈现在这样还能活吗？但凡有一点希望，谁不想救啊？咱妈现在躺在这里，肯定活不过来了，咱哥俩又何必大把大把的往里花钱呢？再说了，你以为那进口药就是奇药，能起死回生吗？医院巴不得你用最好的药，他们可都是拿着提成啊。老大说，不管进口药管不管用，都要试一下，这样妈才能有机会醒过来。张强说，你知道这一试得往里白搭多少钱吗？看到老大这样固执，张强索性打起了歪主意。这天，张强趁主任不在办公室，便偷偷溜了进去，并偷走了一张死亡通知单。就这样，张强伪造了母亲的死亡，并且找人帮忙把老人抬出医院。张强特意查看了一下，母亲还有微弱的呼吸，但也可以忽略不计，现在的母亲和死人没什么两样。这下张强终于放心了，于是他便给哥哥打了电话。当哥哥赶到后，张强已经叫人把母亲抬到一辆货车上。一见面，张强就告诉哥哥，母亲已经死了，还把死亡证明拿给哥哥看。虽然哥哥不相信母亲就这么突然死了，但看到通知单后，最终哥哥还是相信了。张强把老人送去火葬场，就在工作人员接待的时候，发现老人还有微弱的呼吸。张强见状赶紧拿出死亡通知单，工作人员看到死亡证明后，以为是自己看走眼了，便把老太太抬了进去。不料这时火葬场突然停电，老人只能先放在停尸房，等明天再进行火化。张强怎么也没想到，到了晚上，母亲竟然活了过来。第二天早上，工作人员及时发现，并把老人送去了医院。在家张罗丧事的张强得知后，瞬间瘫坐在地。到了医院，母亲正在抢救，医生有些好奇，便找到张强，想要了解情况。医生说，病人的情况很危险，能不能救活还不好说。老人被冻了一夜，最终老人抢救无效，死亡了。老大当场崩溃，不停地打自己耳光，后悔当初没能照顾好母亲。大家认为是不是张强害死了母亲呢？第二天，张强在老家举行葬礼，不料这时来了几个警察，把张强带走了。张强因故意开假死亡证明导致生母死亡，被判10年。与此同时，院内最好的医生江主任由于没有按照规定保管好死亡证明，导致病人家属私自拿走，并成为故意谋害的导火索。最终，医院决定暂停江主任一切职务，并负这次事件的刑事责任。张强为了自己的私心，不仅害死母亲，自己也被判刑10年，就连尽职尽责的医生也受到了牵连。大家认为张强可以原谅吗？你的身边有没有像张强这样的人呢？